屈指国小由农委会水土保持局核定为水土保持库学校示范基地，另外还获得了新北市政府补助经费，设立了数位学习情境虚拟摄影棚。8号上午学校举办了开幕典礼，希望透过资源整合大力推动水保教育。屈指国小近年来推动水土保持教育有成，因此由行政院农委会水土保持局核定为水土保持库学校示范基地，另外还获得新北市政府补助经费，设立了数位学习情境虚拟摄影棚。8号上午，屈指国小以浅山同学会为主题举办示范基地开幕典礼，希望借由环境教育、水土保持、数位学习等多面向整合，打造屈指学习乐园与水保韧性社区。屈指国小在创客、防灾跟数位行动这一个部分，我做了一些整合。那今天的一个启用，包括水保基地、还有数位摄影棚、生活实验室这三件事情，我们希望孩子在生活中能够培养他的一个素养能力。当天与会的贵宾也前往虚拟摄影棚体验。新北市议员陈君指出，未来借由绿幕以及数位软体，就可以营造不同情境。学生想要录制水保宣导等影片，将有更多素材，也更为生动，成效可以大为提升。他透过数位的学习，然后将这个水土保持的概念，透过媒体素养来教育下去。那就是又跟现在的课纲结合，所以校长非常用心，那我们一定要相挺校长的办学咯。这天农委会水保局也安排了水土保持防灾宣导车来到屈指国校，提供学生体验，车上满载绘本、数位互动学习教材，让孩子们大开眼界。最好的水土保持就是教育，所以我们把它变成教案、教具、游戏，甚至绘本，按因应社会环境的这个进步啊。最近我们也发展了很多的 VR、AR 的这些的游戏，让小朋友在游戏中去了解说水土保持的重要。去上山的时候可以看到垃圾，也可以帮忙捡，然后呢，也不要自己故意留下很多垃圾，不要单独留在河边。然后如果水库放水的时候，可能水流很大，没有人保护你，这样很危险。屈指国小期盼透过水保示范基地的设置，能够将水保观念向下扎根，并且唤醒更多人对爱护地球环境的重视与实践。记者陈平、陈文琪，新店采访报道。